在山西晋中的祁县古城，一条横贯东西，一条纵穿南北的老街十字交叉。作为晋商文化的发源地，这里曾走出过许多纵横四海的商家，汇通天下的票号。历经千年的时光，老街依旧热闹繁华，从韵味十足的叫卖吆喝到热气腾腾的烟火气息，这里的生意人从不虚度每一个早晨。老李家的豆腐脑绵软可口，老高家的耐咬咬香气逼人，老王家祖传百年的泥人儿深受孩子们喜爱。无论当地居民还是八方来客，都喜欢到这里走一走、看一看，回味一段过往的生活记忆。热闹繁华的街市，飞檐翘角的门楼，行走在晋商老街，仿佛穿越到了明清时期。那个时候，老街上大大小小聚集着240多家商号，可以说是千商云集，万物荟萃。连续十几代、持续数百年的商业传奇在这里上演。晋商老街位于祁县古城中心，东西街长835米，南北街长690米，总面积达到0.54平方公里。四个街口对应四方城门，把祁县古城定格为四大城方。1500多年前，北魏太和年间，朝廷在此设县，作为城中的交通要道，老街应运而生。到了明清时期，晋商老街已是一个汇集了上百家商铺，包含着钱行、当铺、油业、粮行等各式行当的繁盛之地，有着一城四街、28巷、60个街道、40个大院、万余间房市的说法。如今的晋商老街仍保留着许多明清时期的深宅大院，雄浑壮美，古朴依旧。每一方牌匾、每一块砖瓦都印刻着老街曾经的辉煌。姚七头荣华楼，姚春海是日运的姚丑辈儿到台来，当时的商家也很注重商业的品牌和知名度。这条老街现在依然存在，做买卖能赚一红赚一红，卖相还行，一红不赚。如今晋商老街的生意人依旧保持着质朴的本色，从布匹粮油到订鞋、换锅底，即使是这些小买卖，有的也已经经营了几代人。从烧饼到驴肉，再到名扬四海的八碟八碗，老街的商人从不偷工减料，以次充好。而在这家钟表眼镜店，店家对顾客的一份承诺便是，只要从这里出去的钟表，不管多久都可以拿回来免费维修。他讲究就是要真材实料啊，这个工艺精湛，是要师傅的一代一代传承。晋商就是说，你首先你要学会做人，你做买卖啊，首先学会做人，先学做人，再学做事儿，立以义志，名以清修。这份儒雅来源于2000多年前的一段古老的往事。春秋时期，祁县古城是贤大夫祁奚的封地，古称昭舆。据《春秋左氏传》记载，当祁奚年事已高，准备告老还乡时，晋悼公问他谁可以接替中军尉一职，祁奚竟毫不犹豫地举荐了素来与自己有仇的谢胡。顾景就说了：“哎，我听说西湖是你们老子家最大的仇人呀。”祁奚公就说了：“
哎，你我们这个是水农讲给的帮，并没有西湖讲我们老子家是什么关系。推荐自己家的仇人，令满朝文武十分震惊。但祁奚以国家社稷为重的做法，也令所有人钦佩。可是，让祁奚没有想到的是，他推荐的谢胡还没来得及上任，就因病离世。当晋悼公再次问祁奚何人可堪大任时，他又毫不犹豫地推荐了自己的儿子祁武。是不是你们家儿子呀？就不怕别人流言蜚语说你错与师兄？师公就说：“你们这是衰落将给的帮，并没有祁武和我是什么关系。”不管是仇人还是亲人，只以德行和才能作为标准，祁奚光明磊落的做法传为佳话，而他的儿子祁武也不负所托，在接任中军尉后屡立战功，深受朝野敬重。后来孔子也由衷地赞叹说：“其黄羊之论也，外举不必仇，内举不必子，其黄羊可谓公矣。”贤者举贤，榜样在前，崇文重儒，蔚然成风。唐宋时期，祁县文风发展到鼎盛，诗人王勃、王维、温庭筠等人都是从这里走出的文人大家。在诗书礼乐的熏陶下，士农工商都保持着谦谦君子般儒雅的风范。到了明朝初年，盐运业兴起，山西人开始走出关口，在外行商贸易。当时许多书香门第和诗礼传家的望族也入市经商，晋商的名号逐渐崛起。位于祁县古城中心的老街成为南北客商的汇聚之处，茶、票、点、布、杂等百业日益繁荣。因商贸而兴起的老街人开始摒弃旧俗，包商养谷。他们虽以经商为荣，却对后人的儒学教育极为严格。按照学而优则谷的家族鼎训，家中子弟学业不精、品德欠佳者绝不允许参与经商。直到今天，在老街的瞿家大院里还保留着吟诵瞿氏家训的传统。勿家之仇，勿引小利，勿谋人之财产，勿妒人之技能。瞿氏家训的核心内容是教导子孙对利的获取必须以仁义为前提，以诚信为根本。这不仅是瞿家先人经验的总结，也是瞿家崛起的奥秘所在。相传明洪武年间，瞿家先祖还是一名货郎挑，靠走村串户卖货起家，经过半个多世纪的发展，成为远近闻名的富裕人家。17世纪，中俄万里茶道兴起，瞿家后人瞿元朝所经营的常玉川号茶庄，由于茶叶品质过硬，口味上乘，没用几年的时间，川字牌茶砖逐渐声名远播，瞿家也因此获利颇丰。当时老街甚至流传着这样一句话：家有千两银，不如茶庄有个人。在巨大的利益诱惑下，一时间市场上出现了各种仿制川字茶的产品，质量参差不齐。一天晚上，各个当家掌柜齐聚总号，大家提议不如禀告官府彻底搜查，如果不告官，就以低价销售的策略把那些小茶商击垮。就在大家争论不休的时候，瞿元朝在现场写下一个字：
写了一个合字，合字的意思就是大家和气生财。既然说大家都想挣钱，就大家一块儿挣，但是有一个就是一定要维护好茶叶的品质，共同把这个传子牌一直要延续好。在利益之间，徐元朝更注重做生意的道义。第二天，他们就与各个纺织商家说清利害关系，并把制茶技艺和要点倾囊相授。川字牌茶砖从此成为祁县茶商共有的品牌。川了是水之汇，汇聚成川，就是以方寸之心容百川。就是到鼎盛时期了，因为这个川字牌销量特别大，最大的时候达到4亿，每年4万多的。以徐家为表率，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下，川字茶一度成为俄国和欧洲等地的抢手货，甚至可以当作货币使用。当时由晋商所开展的茶叶贸易占到清政府对俄贸易总额的70%以上，而徐元朝更是发展成为行业翘楚，每年茶庄的盈利丰厚。他的族人在祁县城内购置了众多房产，有着徐半城的说法。如今位于老街段家巷的常玉川茶庄依然保存完整。这座占地2000多平方米的宏伟建筑，雕梁画栋，精美绝伦。茶庄内的一间房屋里存有一部行商遗要，这部由徐家几代人归纳总结的行商之道，堪称一部经典的传统商业教科书。魏商贾把天理长存心上，不满老，不欺幼，一曲四方。这个呢，就是我们晋商茶商整个的一个经商之道。一曲四方，短短几个字，道出晋商成功的商业密码。最鼎盛时期，祁县商人的足迹远至俄国、朝鲜、日本及南洋各地，甚至垄断了许多区域的金融、绸缎、皮毛、茶叶、粮食等贸易。清朝的京师粮店也几乎为古街商帮所经营。和徐家人一样，老街上的大部分人都以经商为业，大到票号钱庄，小到烟酒葱蒜。虽然常年和金钱打交道，但是他们始终遵循着儒家的思想，在义利之间总是选择以义为先。行古亦可习儒，商道就是世道。从老街崛起的晋商，在历史上一度发展为中国10大商帮之首。他们不仅在各地开设商号，更以其仁义品格彰显着达则兼济天下的夙愿。清光绪初年，山西、陕西、河南、山东等地发生了持续数年的旱灾，一时间哀鸿遍野，瘟疫肆虐，史称丁戊奇荒。山西90余州县饥民800万有余。当时鸦片战争后的清政府内外交困，国库空虚，难以赈济灾民。老街上的商家便自发成立了救荒社，不管生意大小，他们都倾尽家产救济灾民。高怀壮是老街高氏家族后人，至今他依然记得祖辈曾给他描述过的救灾场景。我爷爷的爷爷叫高哲玉，根据他老人家的记载呢，就是这场灾难刚刚开始的时候，大家把家里的余粮就全部拿出来了，但是这个灾难呢持续到100多天的时候，这个余粮都吃完了，怎么办呢？后来的话呢，就把家里的银子变成粮食，房子变成粮食，衣服全部都变成粮食了。当时商家们在街上设置粥棚，免费施粥。他们规定，凡是大户需单设一处或是几处粥棚，
中小户则可以联合设立，仅高氏一家就救助了近500名灾民。这场灾难过去以后呢，这些个财产呢全部都耗尽了，但是呢，他给我们后人留下的是一笔宝贵的财富，也就是中华民族的大义的这种精神。正是在老街商户不惜毁家纾难的全力救助下，祁县成为山西丁戊饥荒中饿死人数最少、灾民外逃人数最少的地方之一。然而，中国近代风云变幻，社会动荡不安，老街人要面对的不仅仅是天灾，更有人祸。光绪31年，清政府把山西阳泉等地的煤矿开采权出卖给英商福公司，山西各界义愤填膺。为了不让矿山落入殖民者手中，徐家后人徐本翘拿出家中积蓄50000两白银，率先组建山西宝骏矿物公司，与英国人展开谈判，全力争夺矿权。他是监管，当时是吏部的，他有财产，人品也挺好，所以他就公推他作为领袖，跟英国人商谈，放和谈判。一开始，英国公司甚至开出1000万两赎金的天价。徐本翘见势，便积极联络爱国商人和华人团体，在国内外进行声势浩大的宝矿运动，最终波及全国，震惊海外。经过长达3年的不懈抗争，英国公司迫于压力，答应以275万两白银交换矿权，还特意告诫各国商行不准借款给山西。在极度困难的局面下，徐本翘决定以宝骏矿物公司的名义，抵押上所有的身家财产，向社会各界劝募认股。那时候，有朋友劝他，这样做风险太大，一旦出了问题，可能血本无归。国家的大事儿，这是咱们的效力，要考到国家名下，所以先要保国家。国家都忘了，你的买卖怎么做啊？你生意怎么做？最终，在徐本翘的多方奔走下，他得到了众多晋商的支持，得以筹集款项赎回矿权。山西的宝矿运动跟那个四川的葫芦运动一样，这是历史上是很光彩的一笔，开办了山西省最早的、第一个最大的近代开矿企业，就是阳泉矿物局的形成，一直延续到现在。当年，徐本翘在积极寻求实业救国的同时，也深深认识到国家兴亡当以教育为本。1905年，在他的倡导下，老街人又集资20000两白银，创办了祁县中学堂。从此之后，老街上的学子们在时局动荡中努力安放下了一张平静的书桌，也努力竖起了一面飘扬着家国情怀的旗帜。儒商精神的内核就是诚信、中和、仁义、礼德。儒家的人生抱负是达则兼济天下，穷则独善其身，其政治理想就是修齐治平。他们在经商的同时崇尚文化，冬宗沐足，积功好义，都深化为他们的行为方式和内心修为。远离战争岁月，走进和平年代，老街人又恢复到安详平和的日子，但他们的骨子里还是有种执拗的坚守。做生意就如做人一样，来不得半点马虎。位于南街的顾春香油是家老字号，至今保持着最传统的方法，炒料、磨浆、震荡，每个环节都非常讲究。上百年的时光里，
他们家的香油味道是老居人美好的乡愁记忆。有好多老邻居也是和咱们祖祖辈辈都是在这南街上长大的，他们也是就吃着咱们的香油长大的，他就忘不了这种味道，所以对这个香油是特别有感情，不能作假，绝对不能作假。20世纪90年代末，一个东北商户从店里订了900箱香油，可当货物运输到东北时，价格却出现了波动，市场价跌了近20%。如果换算损失，商户就会亏损40000多元。后来我想了想，老人们说的呢，咱不能说见利忘义，不能说为了赚钱嘛，什么道义都不顾。他要说赔个4-5万块钱，那数目已经很大了，那会儿也是。所以当时我们就再三考虑了一下，完了就给他把那个在那原有的基础上降了20%的价格。那一次，小顾把所有的损失自己承担了起来，这意味着他大半年的时间都要白干。但是生意就是需要长远的眼光来看，只有守住了这份道义，才能换来他人的信任。在老街的每一户商家心中，几乎都有一本这样的生意经，道义作感，良心为秤，唯有这样反复掂量，才能经营的长久心安。在老街上售卖玻璃器皿的店铺随处可见，一件件工艺精湛、晶莹剔透的玻璃制品吸引无数游客驻足购买。如今的祁县有着玻璃器皿之都的美誉，在这里拥有中国最大的人工吹制玻璃器皿生产基地和自动化生产线，产品远销全球5大洲80多个国家和地区。然而看似辉煌的产业背后，也经历过一次艰难的转折。严宝平是一名从老街走出的玻璃制造商。2008年，金融风暴席卷全球，当时祁县的玻璃企业也深受影响，订单量大幅减少。面对危机，他们的产品只有外销转内销，并进行自动化升级改造，才能走出困境。然而升级一套设备就需要2亿多人民币，如果失败，企业必然倒闭。当时作为一名晋商后人，严宝平决定放手一搏。你不改造，你企业是没有未来的，要与时俱进，我们要把人家别人优秀的东西拿回来，揉到我们晋商的骨子里。严宝平下定决心要为整个祁县的玻璃产业闯出一条路。为了实现这个目标，他经历了无数次失败，无数次尝试，用了1年的时间，3个多亿的投入，终于克服种种技术障碍，成功研发出多套自动化生产线。当许多企业羡慕他们闯出一条新路的时候，严宝平却做了一个惊人的举动，就像当年徐家共享川字品牌一样，他决定无偿帮助祁县其他玻璃企业进行技术升级，让所有人都能掌握自动化生产要领。你看你现在更生业贸那是暂时的，你的未来肯定是枯死你的。你有了一片森林，大家在这个森林里就成为一个小小的一个气候，做一些事情。你要靠你一个企业5亿个人的单打独斗，你是不行的。一个产业做大做强了，这才叫强，不是你一个工厂做强了才叫强。这个产业发展了，你才真正发展了。如今，当地的玻璃产业不仅走出了寒冬，生产规模也越来越大。祁县也成为了中国的玻璃器皿之都，年产值近30亿元。
百川归海，方成其大；万土成山，方成其高。这是祁县商人自古有之的大气魄、大智慧，也是老街所赋予他们的文化底气和精神气质。如今老街上那些明清时期的商号店铺依旧在向世人展示着当年晋商的辉煌过往，那些深藏其中的家训行规直到今天依然启迪着后人，其精神永远鲜活如初，那就是如古相通、信义为先的人间正道。